蓝环章鱼又死一只？难道是我养死？不对，不可能！让我先冷静的推理一下。首先排除被我养死的可能，门窗并没有被打开过的痕迹，又是一场密室鲨鱼案件，仅存的目击者并不具备指控犯人的能力。密室、水循环系统、死章鱼，等等，他的手，我知道了，新鸡子蛙一字猫皮刀子，凶手就是你，鸡心螺。哎，他好像死了，那就是你。无有，同样都是有毒的水生动物，蓝环章鱼被打造成顶流，圈粉千万，而你却从未被我拍过，因此你对蓝环章鱼怀恨在心。小袋鼠的到来更是直接击溃了你内心最后的理智。凭什么刚来的袋鼠我都能连续拍2期视频，而你到了2个月却从未上镜？而真正导致你鲨鱼灭口的理由，便是昨天早上你看到我跟袋鼠在鱼缸面前卿卿我我，甚至共进早餐。殊不知那只是我最近减肥在吃抖音商城双11好物节囤的碧翠园全麦夹心欧包，低脂饱腹感强，常温保存也能新鲜如初。现在左滑逛抖音商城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入手我的同款抖音双11打制球，一键立减不用凑，上亿神券更超值，超多好物都压到了全网超低价。我囤的这些一个才不到1块钱，超值，爽快下单，不等满减。于是你释放了你的微毒，通过鱼缸的过滤系统毒死了剧毒的蓝环章鱼。但你没有想到的是，蓝环章鱼死后仍然用手指着你，暴露了你是凶手的事实。其实每次拍视频，蓝环章鱼都会叫我带上你，甚至在他的遗书里写的都是以你为主角的剧本，而你不配。哎，这章鱼怎么好像没死呢？你还要推理的对吧？我就说不可能养死蓝环章鱼吧。